郑嘉颖、马国明、唐诗咏、林子善和王家乐因为2009年拍摄剧集《铁马寻桥》而成为好友，他们所组成的铁马家族不时都会约出来聚会。这日铁马家族合体庆祝子善荣升准爸爸，不过就五缺一，大哥郑嘉颖缺席，所以由二哥的马国明揞荷包请吃饭。林子善日前在社交网站上再饭局相，表示多谢二哥请吃饭，开心可以好简单。相入面他揽实大肚的太太，还代太太肚里面的 BB 多谢二爸。眼见王家乐和林子善都一双一对，单身的马国明和唐诗咏又再次被 fans 撮合，纷纷留言叫子善家乐帮帮手，还说如果真是三对情侣就好了，到时计埋大哥就是四 pair 齐齐整整了。